还是也没写清。梁兄，自从比你回来，不知梁兄归天安否？万好万好，不知爷妹可好？小妹遍体出色。梁兄，这次回来，还是保护先生之女，还是你自己想着来的？这是我自己想着来的。你自己以为想着来的？请问梁兄，今日来到恩泽，你是路过还是得到？愚兄得来拜访。请问有无回宫？你来拜望神法大人。不管。请问哪儿来望望爷妹。不见梁兄美意，哪三？莫非爷妹你忘记了吗？什么事啊？我都记不起来了。哎呀，你在杭州说过的话，怎么记不起来？我真的记不起来了。记得爷妹望望，在愚兄说起你听吧。
不要笑颜开，见你欢笑我心飞。猜测了爱你心境，我的终身去难开。爷妹，既然就没是子女，你为何不结婚了反对妹？两兄啊，因为遇见你难事，为才来能不能原谅我应该？爷妹，有什么事尽管讲吧。事到如今，我又不得不讲。讲吧，讲吧。两兄，啊，我自从比你回来，父亲作主，将我的终身许配县城马踏水之子马文才了。啊，什么？许配马文才了。哦，因为你好。光里无理不应该，言而无信不应该，这在下中祝你为你入党的亲就在，你既然就没就是你，就该与三八不配，不该准许马文才，你一家而不该有罪，我问你万事愿家马文才，你万事愿配我两三岁。两兄此话从哪里来？当地原是父亲去配，父亲将我配马家，我岂为敌人家文才？哦，既然愿家我两三辈，你马家亲是他去配。我本是无能之命没答应，那马家亲是难离开。你知道马家亲是难离开，我先有言语来交代，马家不得我不得，马家要得我要得，两句话叫一起来，我家庭上发起来，你万事家与马为在万事远在两三辈，家中只有一人来，家里无亲非非非。马家要的是官的，你两家来的是衙的。马家一无是官的，三把不是子的。那马家有皮女有妹，我问你，你的妹真同我来？哦，那位妹对我也有，杭州子母为大妹，为妻子为怕酒宴，亲近常在对关内。基于花叶来为聘，将你的聘为马才来。有种子在花酒宴，你让不行去喝牛呗。拿来，小妹子下花酒宴，不得两兄打回来。再去一载又一载，还有月老请他来。拿来，问两兄这个鱼是哪里来？还望两兄说明白。他问花爷哪里来？我在大夏中手里为做太子来花酒宴，我要将他去对配，你再叫我同起来也是人在不去配，你管自己也是人在了，难道你我不能配？我到
的两兄来人间，不归女子理应该。啊，好气呀！我的儿子无心无力做应得，公平良知下九业，何必非为他留的？我家去再打仗，自己呀你。奶奶，你三让子坐起来，我问你队长要考哪一位？队长让子比高才，比高礼物自愿为。我父亲好好在家内，弟弟完了什么财？万岁礼物不万岁，他启禀爱父独拉婚姻万大罪。你我的父亲他真想我问你，队长要考哪一位？二长长子比高才，就高先生马文才。马文才与你无缘的，马文才完了什么财？他的家小的也可配，不得我爱妻该有的。就算文才也完才，再问你三长要考哪一位？三长长子比高才，就告你无情无义做应得。应得与你称兄妹，做应得完了什么财？你在堂的气口配，为家不该虚文财。三长长子进衙内，倘若为官多情身子断龙不断开。你道万岁不万岁，自己府内去听明白。两兄弟要发慈爱，不必阻挡金衙内。你要是马家有事女有财，你两家无事与无财。要是当官去人高，怕只怕两兄要谈的。上天你不能来挂我，弟弟在上边，我还有才子来交代。哼，你不离弃才子告别吧，离弃才子我很难为。你不该一气二八三六四九来交代，还在我身上孙子说过来。当许多子你为配，纷纷称你两岁在，三岁日子都分不来，快你来挂我应该。既然你是家上该，我与你吵架关上同几杯。同说山上山，你在杭州，为何不与我分开来？你以为你的意思都是对，哪里知道我其中难？那年我当人事，家中有五十三上来作对。他说道：我读书为公民，女士读书为私配，应得去听门楣大夫所言，就是要谁不能谁。这来难怪你应得，只怪自己他不该。两兄不要心懊悔，你何其没有小弟与你配。先生有个王员外，他女儿品貌比我好几倍，还叫弟弟没去做，
不知两兄爱不爱？昔日九天仙女独不爱，再不只要你应得，应得终身太文才，今生今世难匹配。我为有生里人子三大两，把回去生命的去是哪一位？你的祖孙须文才，我哪要你再把人子马滚来？两兄不要再生气，万代小妹来拜在，难得两兄到恩在，心里三对过一杯。你我婚姻就阻碍，我哪有心思与你把酒喝？闹得三把匆匆路，闻不得外婆的把牛背。你难道一定会不明白？谁记得那人在房中把虚实话，恰不巧你会藏进来？谁记得花园里荡秋千？你知道你不是眼里是眼眉，我急忙为尊子忘去，家边书信。是谁弟弟叫我马上回？这封私信我自己写，你连带我的笔记都看不透。谁记得在大江送无味，一路上伤痛的玻璃碎，我必死你必勇，你知道要做女人背对头。谁记得土地堂内人上在，观音堂家里堂来的？谁记得当庭方上来受罪？我在与你来受美，我万把谁事来交代你，但是你转来转去转不来，叫你来你不来，我弟弟受了马家妹。叫你赢你不赢，弟弟对了马家村；叫你走你不走，我弟弟去了马家村；叫你回来你不回，马家亲事哪里走？我倒不来，挖着你陪你。